你试过亲自挤水牛奶吗？还有现场看猫屎咖啡。飞鼠带你游世界，飞鼠带你游世界。在去关西瀑布的路上有这个水牛农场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它那个老伯拉邦这边是没有那个奶牛的，它只有水牛。那我们是参加了它一个1号团，它1号团的话，一人是125000 然后有这些活动，它是有去看那个猪吗？去看猪跟兔子，还有那个水牛，然后还有挤牛奶吧，还有喂动物跟水牛洗澡，然后还有第二个比较贵的是22万给。我们去看一下有什么玩。他会有导游带着给游客解说。这边是牛奶的加工中心，他们有做奶酪、酸奶跟冰淇淋等。先是来喂猪。你หมูไม่ได้กินข้าวอะไรวะกินหญ้ากินหญ้ากิน我第一次知道猪还能喂草哦。然后介绍一些猪的习性。这是刚出生的小猪仔，这只也是刚生完不久。他说2个月后母猪跟猪仔就要分开养。这些都是才刚几个月的猪仔，如果杨丽看到应该会笑死吧。我们花钱过来看养猪。接着过来喂兔子。他说原来这里只有7只兔子，但是兔子的繁殖能力实在太强了。兔子出生后3到4个月就可以受孕产崽，而且2到3个月就可以生一次，一次可以生6到10只左右。所以一只雌兔1年多的可以生60只崽。关键这1年中它的子女也能继续生，真的是不听不知道，一听吓一跳。他们送了很多兔子给附近的小孩。这个水牛农场的老板是澳大利亚人，他们跟当地的农民合作，帮助他们提高收入，而且还有这个小学堂教当地的小孩学英文。这边还有养山羊。其实这个农场还是蛮大的，每天早上在这里给母水牛挤牛奶。接下来我们来喂水牛。这些水牛有印度的也有老挝的，混血交配以后产能会更好。然后现在过来挤牛奶。其实水牛奶的奶质量比普通的奶牛高很多，但是产能太低，所以才没有用来产奶。不过像广东顺德的双皮奶就只能用水牛奶来做。哦，เก่งมาก 哇，เก่งนี่พอ5ลงไล่เนาะ5ลงนี่มันขึ้นเข้ามาให้ดีเลยครับเขาข้างจริง现在给水牛洗澡。
那这个就是刚才挤的那个鲜的水牛奶，但是是有经过加工的啦，不是挤了就能直接喝。去了那个关西瀑布的路上，在这里有这家猫屎咖啡，而且是他们老挝当地做的，我们进去看看。咖啡店后边有这个生产基地，这里还有养孔雀，他养的就是这种4香猫，喂它们吃咖啡豆之后，来捡它们拉的屎，晒干后再经过清洗烘焙。这些就是经过处理后的猫屎咖啡豆了。你问一下他能不能去看看那个猫屎。你什么靠在你？这个是普通咖啡的价格，一杯是2万到2万5 Gib。这是猫屎咖啡的价格，一杯是15万 Gib。经过这么一修化，身价翻几番。那我们是点了2杯，一杯普通的，这个是普通咖啡 cappuccino， 这个是猫屎咖啡。其实我并喝不出有什么区别。OK， 终于试完猫屎咖啡了，人生第一次喝猫屎咖啡，太贵了，以后估计也不会喝，但是还是试一下，挺好的。那就到这里咯，关注我，点个赞，转发加评论，为了了解更真实的老挝，谢谢。